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是感觉老是咳都咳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面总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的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到底怎么来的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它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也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就降低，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积聚成了痰，所以喉咙里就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就知道，所以我们治疗这个痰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先去健脾祛湿，把脾健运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功能才会强健，水湿少，痰也就没有啦。这是第一个方面。第二个方面就是说，这个痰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。那么这个气如果堵在那里，它反过来也会影响这个肺，更难去除。它们是互相影响的，也就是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楚的原因。我们想要去掉这个痰湿，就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，将它们组织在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从根本的去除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食疗茶饮，用生姜搭配这几物煮一煮当茶饮，这样就能够轻松起到一个健脾又能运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块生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、解毒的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也有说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阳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因此早晨吃些姜对人体有补充阳气、醒脑提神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生姜肉脾胃经，具有开胃助消化的作用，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，能够通阳御寒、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的病人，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、呕吐的症状。古人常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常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所以在夏天可以多吃一些生姜。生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像这样的细丝就可以了。接着再准备1小根铁棍山药，先把皮消除干净。山药是中医滋补药物中最温和的一种，寒温不明显，无论寒性体质还是热性体质都可以食用。山药可以滋补肝脾肾，既可以滋阴，还可以补阳。山药含有大量的连叶蛋白、维生素以及微量元素，能有效的阻止血脂在血管壁上沉积。山药还可以益肺止咳。山药的功效包括润肺、润肠、化痰、止咳、抗氧化，
延缓衰老，预防贫血，促进胃肠蠕动，养肝护肝，降血糖，降血脂，降血压等等。山药是一种富含植物连叶蛋白的蔬菜，具有较为明显的润肺功效，对于促进痰液痰化、利于咳出的效果比较明显。去皮的山药把它切成薄片，接着再准备10克的陈皮。陈皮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息不顺畅，出现胃部胀满感觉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，所以叫做理气健脾。另一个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了食物以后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它们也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可以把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的彻底。再来准备5克左右的茯苓。茯苓具有利水渗湿、健脾明心的作用。茯苓可以把湿气从小便中排出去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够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是一味具有利水消肿的药物。它可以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各种水肿，它对于一些痰湿、气胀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再来准备一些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功效，有助于缓解阴虚肺燥引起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，可以养心肺滋阴，又能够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，所以治疗虚热上火引起的失眠、心悸、多梦、神志恍惚，百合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先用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慢煮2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您的每一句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可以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，感谢您的支持。20分钟后，我们加入1小块冰糖，搅拌融化，就可以装碗开喝啦。这道茶我们尽量选择在上午喝，趁热喝效果会更好。生姜、陈皮、茯苓、山药、百合搭配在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去除我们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健脾益气，燥化水湿，养肝护肝，对身体好处真的非常的多，有调理补益的作用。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人，可以多煮这道茶来喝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